下雨那一刻，我没有叫孩子们回家。昨天带孩子们去户外玩，突然就下雨，我没有马上说快点进来，我只问他们一句：你们要继续玩还是要等雨停？他们想了一下，然后说我们要淋雨玩。我点头让他们去，看着他们全身湿掉，却笑得很开心。后来孩子们还讲一句：我们是全场最勇敢的小孩。那一刻我才发现，很多时候孩子的自信不是我们教出来的，而是他们自己体验出来的。如果当下我直接阻止，他们学到的会是小心，不可以听话，但那一天他们学到的是选择、勇气、对自己的肯定。很多时候教育不是抓紧，而是相信他们的无限可能。